当我再次睁开眼，我一定能看见允许的甜美，仿佛天堂一边缘。约定了的永远，终将一一实现。就算此刻一变，我们的爱不变，我们的爱却变。我自然上的夜空中，热度起烟火，化成银河闪烁。I want space. I want touch me. I touch you all my life. 看在你刚刚陪我聊了那么久的天，我就把你约进来。真的吗？谢谢你。小铁律师是柯震宇，这一次我依然不会输。监视器只拍到他弃尸，并没有拍到他杀人。柯大律师，别忘，你的当事人已经在自白书上签了。小铁啊，麻烦你将这段文字大声的念出来。喝到后来定。小铁啊，既然这是你的自白书，为什么你会念不出这些字呢？你明白酩酊的意思吗？那勃然呢？反正不是勃起就是。你在完全不懂得这些字的意思情况之下，就糊里糊涂的在自白书上签了字。就是他。他来自白书来让我抄，他叫我一定要签名，不然我就会死得很惨。那我能怎么办？我当然就是照做啊，不然我早就死了。我今天根本不可能坐在这里。别志远，你他妈胡说八道！你杀人还不承认，你算什么男人？我莫名其妙就死掉，最应该难过的人就是我，好不好？我已经跟你说几次，人不是我杀的，你到底要我怎么样才相信我啊？那如果分手的话就要杀人的话，那我杀过人比在场所有人加起来还多。安静。被告铁志远，只有本席允许你答辩的时候，你才可以答辩。证人，你也要注意在法庭上你的言辞。审判长，这根本是被告律师跟被告串通好，装痴扮傻的一场戏。认不认得字是自由心证。就算是疑犯，在判决定验之前，所有人都应该享有无罪受审的公平权利。但从庭讯一开始，我们从冯侦查员的态度便可看出，他一直会以公正的态度对待一个在法律上尚未定罪，且可能是无辜的被告人。审判长，从头到尾，被告律师都只用一些似是而非的言论，企图制造烟雾，掩饰真相。你这冷血又没有良心的律师，你到底是收了他多少钱啊？如果今天死的是你的亲人的话，你还能够那么冷静的说出那样子的话吗？啊！安静。审判长，我有证据可以证明，冯侦查员胁迫我的当事人签下自白书，罗织罪名，请允许我传唤证人。哪一位？周大军。抗议！审判长，这位周大军是铁志远的表哥，他们有亲属关系，更可能早就已经串通好，所以周大军的证词真实性绝对堪虑。法律上并没有规定有血缘关系的亲人不能担当证人。目前为什么要剥夺我当事人公平受审的权利呢？我认为这不是一个身为检察官该有的行为啊。被告律师，这位证人并没有在你的证人列表里。是的，周大军是我临时增加的。既然这样，那就请柯律师依照正式程序，重新提出新的证人名单。所以本席在此宣布，铁志远杀人一案择日再审。
怎么样？怎么样？大清早没头没脑的。我是说，那个陈家乐啊，他到底上钩了没？什么上不上钩啊？我就跟你说，我只是要跟他做朋友。不过我跟你说啊，像陈家乐这种从小在男人堆长大的女生，要么不是变成很会操控男人的花蝴蝶，要么就是和所有男生都变成好哥们的恋爱绝缘体。那所以他是哪一个啊？他当然是后者。我告诉你，只要男人一靠近他，他身体就会发出警报，然后冷不防的给你一个超大号的过肩摔。所以你还没搞定他？就跟你说了，对付这种恋爱经验值是0的女生，我们那些高明的撩妹怪招都是没有用的。不过好险，我拿出了真心，我邀请他去吃了个宵夜，他发现其实我是个还不错的人。不过总之，他已经答应我了，他会找机会把基友约来这里。真心，这种东西你没有了。我来查一下陈家乐的 FB。哇，现在是什么状况？何大律师很会呢哦，吃一次宵夜，现在就发这种恋爱新闻哦。变了，就是这样子。我在网咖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太可怕了吧！啊！你怎么了？突然怎么会发现小丽成那个样子？怎样啊？怎样发生？我发现，我发现我的记忆好像又更新了，又更新了。克里斯，你等一下，算我拜托你，求求你，你不要再为那个人渣辩护了好吗？你心里应该很清楚，就是那个人渣杀了我女儿的。不好意思，但我并不认为铁志远是凶手。对，你看一下，你看一下我女儿，你只要看一眼就明白了。你看看她那个笑容，笑得像天使一样。但是前不久，她就见到我的梦里头。跟我说是那个人渣亲手杀了他，你都不觉得你做这件事情会对不起自己的良心吗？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你们的女儿会和你们口中的人渣交往？因为小薇她太单纯了，才会被骗。他们俩根本不算是交往啊！对，会不会是你们管太紧？我们克里斯，你到底收人家混蛋多少钱了？你才能讲出这种鬼话啊？你说我们的管教有问题？难道是我害死我女儿的吗？你怎么那么缺德啊！你这无良律师！文哲，今天是公众场合，我劝你停止这样的用词，我可以告你的人身攻击。你怎么那么缺德？喂！罗先罗太太，你们先回去吧。可是我先走吧。小姐，你要不要去看一下医生啊？为什么我今天看到你都在跌倒，然后就这么巧的又在我的身边？哎呀，我今天应该是水逆，难怪会一直跌倒。对不起啊。等一下，你一定是知道我在搜证，才故意打掉我手机的，对吧？我还真的不知道哎。我看你手机，哇塞，裂成这个样子，你应该还有保固吧？昨天刚好到期。我告诉你，你不要以为你是个大律师。不好意思，刚才是我不小心绊到这位记者手机，才会害他差点跌。所以如果要赔偿的话，应该是我们。只有你刚才的意思是你绊到他的，应该是。哇！现在一个堂堂的检察官为了英雄救美，居然可以睁眼说瞎话。要不要把账单寄给我？麻烦你。
陆检察官，谢谢你。你是 ITV 的记者吧？是。一起喝杯咖啡。哈？咖啡。谢谢。对不起，这应该是我要请你的，多少钱我给你。没关系啊，下次再请我就好。不行啊，刚刚要不是你帮我，那个律师不知道会出什么剑招，不然这一次的、下一次还有以后，如果你要喝咖啡，都算我的。你的人跟你的报道一样，都给人一种很爽快的感觉。我的报道，你确定你没有认错人吗？是一个报道网美的专题，我觉得你的切入角度很好，虽然看得出很多是你个人的观点，不过也说出很多人的心声，大快人心，就像你刚刚对柯震宇做的事一样，就是大快人心。谢谢，我觉得很开心。没想到一个那么大的检察官，还会那么仔细的看我的报道。我跟你讲哦，我为了做那个专访，我花超多心思的。我的脸书加了大概有100多个网美，我每天就是盯着他们手机，然后看着他们直播，一直疯狂按赞，那真的很累耶。你真的很有正义感，也勇于表达自己的想法。如果这个世界上多几个像你这样的人，一定很棒。只可惜，也有像柯大律师那种人，拿自己的专业来帮那些有罪的人开脱。木姐，你以前跟柯震宇交手过吗？这是第一次。他是我法律系的学弟，不过他的作风我不敢苟同。所以他以前在学校风评就很差哦。有小聪明，所以不需要太努力就可以拿到高分。而且他很会说话，知道怎么讨女孩子欢心，所以身边永远不缺女生。就我个人认为，他是个运气起家的投机分子。知道我刚刚要摔断他的牙，那种只会用嘴巴玩弄人心的人，这种人真的很可恶。陈小姐，什么东西？这是下面。你介意我？哦。是什么啊？我不知道。这个是洋芋片。依照它残留的粉末看来，一个是海苔口味，另一个是 BBQ 口味。那莫姐，你不觉得我们刚刚很像猴子？就是你抓我，然后我抓你这样。其实他们是想要摄取对方的那个盐分啦。但就我不是说你是猴子，其实那个海苔口味好吃，你可以试试看。陈小姐，对不起，可能是我政务看太多了，所以对于小细节特别的在意啊。不过你知道，国内真的有一个很有名的法医叫杨日松，他真的在大体相验的时候会去沾湿水来尝一口，这样就可以知道死者已经往生多久。他很厉害啊。莫姐，不好意思，我接个电话。喂，文哥，是，我马上出去。好。莫姐，不好意思，我可能要回去忙了。好，你先忙。今天谢谢你，下次咖啡换我请。好。
等一下，我们应该交换一下名片吗？哦，对哈，我都忘记了。来，谢谢。那个小薇她母亲其实一直很想找记者聊一聊，你愿意采访吗？你的意思是要让我做一个专访？你确定？我只是个小记者。那个柯先生接下来在法庭也不知道会出什么招，所以我想借由舆论，可以给辩方及司法体系一些压力，这样罗家胜算也会高一点。而且我觉得你不是一个会写新三色的记者，这样对被害者家属也是一种保护。你愿意吗？我愿意，我一定全力以赴。太好了，谢谢。穆思明这个斯文败类，没想到他拔起妹来手脚这么快。刚才是谁说你用真心感动了陈家乐小姐的？这年头的真心就跟 FB 上面按个赞一样的廉价，谁知道他被灌了什么迷汤，对现场就晕船。穆思明长得其实真的还蛮帅的。好啦，阿正，如果陈家乐真的被穆思明拔走的话，那事情真的不太妙。因为我认识了4个月前的陈家乐，改变了他对裸尸案的态度，间接促成了他和穆思明的认识。你觉得接下来还会出现什么蝴蝶效应？哎，你有没有跟陈家乐说，我们帮小铁反败为胜的关键证据啊？如果他知道了，把这一切告诉穆思明，那我们就死定了啦！哎，你有没有讲啊？干嘛跟他讲4个月打赢的旧官司啊？确定？确定还拿手机。不过，要不是当时因为那件事，你跟穆思明反目成仇，你们现在应该还是好朋友。说这些有什么用啊？不然你也去找一个活在8年前的室友，看他愿不愿意帮你改变命运啊？水滚了。陈家乐脑波也太弱了吧？穆思明到底跟他说了什么？看来今晚要找机会跟他说清楚。谢喽，慢走。穆思明检察官，谁啊？这个关掉。喂，穆检，是，他们答应了。好，好，拜拜。Yes。天哪！看看这双大长腿藏在这个袍子下面，真的是暴殄天物哎！怎么会有这么帅的检察官？我猜他开庭的时候，外面一定是挤爆他的脑粉吧？人家穆检是帮我联络到被害人家属，让他们接受我的采访，才不是你想那样。有一个男性杂志帮他做专访哎。32例精英型男天才检察官来报道，被司法界誉为金童的穆思明检察官，出身法学世家，从小立志当法官，要为社会伸张正义。天哪，好帅哦！陈家乐，25岁你桃花总算是开嘞。像这种菜，馊了你都要把它啃。你怎么跟文哥一个样啊？聊个天就说他对我有兴趣，看到合照就说谈恋爱，你脑子到底在装什么？你脑子才在装什么吧？这么正的菜你也不动反省，干嘛？交男朋友啊？不会是真的跟哪个男在同居吧？什么同居？哪有啊？没有就好，告诉你，
女人过了25岁之后，桃花流失的速度就会跟胶原蛋白流失的速度一样快。陈家乐，听着，只有颜值才能填补你那松垮的心。白痴啊！其实光看外表，好像也不知道到底是真小人还是伪君子。像我最近就遇到一个男同事，他看起来就很暖的，可是其实心机超重，根本就爽了。有鬼！你们公司除了那个一天到晚折磨你说你情商跟智商堪忧的文哥，你哪来的男同事啊？哇塞，快10点了，我要赶快去洗睡。路上小心哦。哦，女朋友没来啊？我们只是朋友啊，更何况我想到现在咖啡应该都喝饱了吧？哎，那男生长得不错哎，小女孩想通啦。那男的长得比你稳重哦。老板娘，该不会你也是八卦咖吧？更何况你眼睛有事吗？这个男的到底哪里帅啊？我跟你讲，他是我学长，我熟得很，从小就是那种无聊模范生，把妹的时候还把文心吊龙拿出来炫的人，这种人到底哪里帅啦？所以你比较会交女朋友？你不要挖洞给我跳，我只是不想要我的朋友被骗吧。他没有被你骗就好了啦。昨天晚上还在这边聊什么哈士奇，看照片，卿卿我我的。你不想追他，鬼才信！我是真的只想跟他做朋友。我不相信你是想跟他拉近距离。这到底是怎么了？为什么连你好像也认为我看起来不诚恳一样？你想听实话吗？不必了，事情发生就发生了，说什么都是多余的。哎呀，我是不知道你们有什么误会啦。可是对我来说，如果你真的想要真心交朋友，你就不要再用那些耍阴实践的把妹招数了，老老实实的跟他说出来你的感受，这样不是很好吗？我倒是有一招可以教你的。女人最想要的是什么？都已经快10点50了，还不给我回来？该不会是4个月前的真面目被我发现，不敢回来见我吧？练习啊，辛苦了。有什么不爽，吃一点健康的东西呢，血糖上升有助于心情放松。都已经这个节骨眼，你还有心情吃东西啊？我问你，你说那个让你身败名裂的案子，该不就裸尸案吧？不是，我不知道你误会什么了，但铁志远是无辜的，凶手是另有其人。没想到4个月后的你还是说一样的话，你认真觉得铁志远没有杀人吗？你今天在法院也看到了吧？你真的认为那份自白书是铁志远写的吗？不是啊，你不能因为侦查过程中有一点小瑕疵，你就抓到他那个小辫子，然后把黑说成白的吧？法官不是白痴，无罪推定也不是一份非自主自白就可以翻案的。你知道那个案子后来是我赢了吗？你赢了？是啊。啊，凶手是谁？我不知道，我只负责证明他们抓错人了，找凶手是检警的责任。你这个人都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你到底是不是人呢你？我是律师。找凶手本来就不是我的工作啊！
所以我今天在法院外看到才是你的真面目吧？罗小薇她父母那样求你，你也可以这么冷血的被录影。好，我知道，就算我说是出于自保才这么做的，你还是会觉得我冷血。但看不到，我们把情绪都丢掉啊！来，来，请坐。听我说一个数据好吗？刑事案件呢，它的误判率是1到5%，也就是说，现在监狱的受刑人当中有2000多人都是冤狱的受害者。我只是不想我的当事人是其中之一而已。够了，不想再听你说什么证据数据的，我听够多了。我自有查明事情真相，不用你来教。还有昨天说的，你就当没发生。什么意思啊？我不会帮你约季柔来家里。如果季柔不理你，那一定是你做什么可恶至极的事。什么跟什么啊？这跟约季柔来家里有什么关系？你干嘛混为一谈啊？因为我再也不相信你说任何一句话。是穆斯敏约你去喝咖啡，说我什么坏话？你怎么知道我刚刚说什么？我想也知道啊。哇，我还没想到像你这种老是把理想挂在嘴边的人，居然会跟检察官眉来眼去，还甘于被他利用。他想要制造舆论压力，企图影响判决结果，对吧？随便你怎么想啊。总之，我已经约了罗小薇的父母做专访。我不管4个月前你到底有没有打赢官司，我都会改变结果。呀，陈章，好，你有正义感很好，但是你真的用错地方了。之后你就会知道这个案子是怎么回事了。我当然会知道，就到时候会把你的面具撕个细巴了。陈章，呀，啊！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你们的女儿会和你们口中的人渣交往呢？那是小薇她太单纯了，才会被骗啊！而且他们不算是交往，会不会是因为你们管太紧了？就是这句“你管得太紧”加上自信手势，让律师柯震宇在网络上一夕爆红，甚至有人推出了 Mix 混音版本的哭诉影片，推出之后1天之内的点阅率破100万。你们管太紧，会不会是因为你们管太紧？建议你们停止这样的用词，因为管太紧，停止这样的用词。太缺德了你！你们管太紧，你们管太紧，因为你们管太紧。这柯震宇还蛮有新闻点的，完全是我的菜。你少花痴了。不过我倒觉得我们报道方向应该有所调整，而且会跟这种蓝咖交往，罗小薇自己本身一定也很有问题啊。就怪父母管太严，叛逆少女惹祸上身。怎么样？这标题不错吧？原来拔草测风向是前辈们做新闻的态度，这样对死者家属是2度伤害吧？你就是那个做网美新闻的菜鸟吗？你可能还不清楚我们组长的口味吧？他要的是好看的新闻。妹妹，你知道全台湾有多少新闻台吗？送你一句话：现在的新闻最不需要的就是真相。我们这种干记者的，再怎么自命清高，风一吹还不是什么都没了。所以组长要什么我们就得给什么吗？你们真的觉得凿船溺水是记者的生存之道吗？哎呦，你成语懂得不少啊，很好，很有想法。好啊，待会开会的时候我就看看你能够提供什么高见啊，你好好准备一下，我洗耳恭听。凿船溺水，你们这个看都不用我说，看报了什么出来啊？全部都是柯震宇跟罗小薇父母的新闻。你还上镜了呢？大小姐，你还女配角呢？啊，成了别家电视台报道的对象。我们报了什么？我们什么都没有，我们只有屁啊！不对，我们连屁都不是啊，屁还有味道，我们没有味道的。组长，那天状况真的很混乱，这我可以解释。你不用解释了嘛，讲了都没有用嘛。其实嘉怡，你不用来做这一行嘛，你不要来当记者嘛，你可以去绿色世界和平组织替人类发声嘛，或者救救海豚、鲸鱼什么的嘛，或者去非洲挖个井啊。组长，为什么要买鞋子嘛？组长。现在啊，是因为嘉乐的正义感，帮我们 ITV 争取了一个独家专访的机会哦。什么独家？什么独家？讲嘛，什么独家嘛？
就那个罗氏案的检察官穆思明，他说要帮我们联络罗小薇的父母，让我们做一个专访。穆思明我知道啊，莫医生的儿子嘛，前任资深大法官，他接了很多大案子，你怎么跟他搭上了？这个专访如果做得好，以后我们有源源不绝的独家。以后开会这个程序要搞清楚嘛，这种事情要先讲嘛。我刚才骂他一半，他现在就戴罪立功了。我刚刚故意的吓吓你，其实我知道你不会让我失望，你这是给我惊喜，很好，很好。我知道，你是不是想要假借维护正义之名，那实际上投目检所哈？对吧？我一看我就知道了，我一闻得出来了，很好。这个很好，你们大家跟着嘉义多学一点，好不好？表现得很好。不过嘉义，我跟你讲啊，你虽然是要投目检所号，你没有说，不过你还是要了解观众爱看什么样新闻才可以吸引观众。我跟你讲，你要报道一些内幕，比如说像罗小薇他读过几个学校，在学校有没有被记过过啊？有没有被记过申诫？交过几个男朋友？去哪里玩了？观众要看这个才有新闻点。好吧，观众都很嗜血的，观众就跟鲨鱼一样，哪里有钱就往哪里冲啊，哪里就要报这个。我跟你讲。内幕永远是最惊人、最有收视率的。各位，你们有一个观念啊，当我们什么都新闻都没有的时候，而同业爆出的独家，我们这里会死人的，懂不懂？懂吧？知道吧？嘉怡，知道，部长。还有部长，叫陈家乐，改名字了，什么时候改的？所以现在改叫家乐是不是 ？OK， 好，我记得家乐很好。OK， 加油，大家都知道了哈。内幕，我要内幕，越黑暗越好。散会，动起来！吃点东西啊，等一下应该没空吃饭。谢谢。谢什么？公司出的啦。我是说，谢谢你刚帮我说话。我没有帮你说话，机会你自己争取来的，我就实话实说而已。而且那阎罗王要的新闻啊，刚刚不是裸体就是要尸体，在他底下做事啊，他妈至少下体。好。谢谢。那我想请两位先帮我们介绍一下，小薇生前是一个怎么样的女孩子？这边有小薇一些照片。小薇她从小就是一个品学兼优的资优生，她从小就乖巧听话。根本不需要我们操心。我看到你们家里有一台钢琴，平时都是小薇在弹的吗？对。小学1年级的时候，她说她想要学弹钢琴，她想要当莫扎特。然后小4的时候。家里养了一条狗，那狗叫努比，他喜欢史努比，可是不会发 S 的音。他跟努比啊，形影不离，吃睡都在一起。努比前几年死掉了。小薇原本是想要申请到茱莉亚音乐学院的。可是后来因为托福考不好，所以暂时就只能在国内读音乐系。没想到却因为喜欢动物而认识了那个人。如果我们不是因为舍不得他，早点把他送出国去念语言学校，他就不会遇到那个人，也就不会发生这种事。两位，
可不可以跟我们说一下，那天晚上在家里是不是发生什么事？为什么小薇会那么晚跑去找铁志远？那天，小薇跟我说，她要跟社团的朋友聚餐，会晚一点回来。他是动物保护社的社长，我和他爸等他等到快10点，是铁志远载他回来的。拜拜。回来了。爸妈，你们怎么还没有睡啊？知道晚了就应该早点回来嘛。刚刚送你回来的是你们社团的人，嗯，叫什么名字啊？你跟他好像还蛮熟的，所以他才载你回来。他叫铁志远，大家都叫他小铁。下星期我们帮助毛小孩的募款活动，主办人找我跟他一起合作表演歌曲。所以也是你们音乐系的同学。不是，他是地下乐团的主唱兼吉他手。地下乐团？你们两个没有在交往吧？没有啦，我们没有在交往啊，我们只是朋友而已。这地下乐团的人来当志工，爸爸感觉是你有别的意图。不是这样子啦，是这学期我们社团募款不是很理想，想说用小铁的人气帮忙一下，这样我们才有机会募到更多资金啊。小铁虽然外表看起来有点坏，可是其实他很善良的，而且很有义气耶。像地下乐团通常都是什么抽烟啊、喝酒啊，有些还吸毒哎。这样的人能够有什么帮助啊？小薇啊，你是女孩子哦，要懂得自爱，要会保护自己。爸，天父不是教我们不可以论断人吗？你怎么拿正经的话来顶撞我？你为了他，我跟你说，你们两个是不能交往的啊！为什么？好了，哎呀，好了，你们两个，小薇，爸爸现在跟你讲这些都是为了你好。你现在年纪还那么小，如果你是要把他当朋友可以，可是如果你是认真的要把他当做交往对象的话，你自己要考虑清楚。妈，那不然这样子好了，改天你把他带来家里，让我们跟他聊聊，认识一下。有什么好聊？小薇还这么小，懂什么？好啦，那不然你要怎么办？你们不要每天这样吵啊！小薇，你有时间多花时间在什么英文啊、恋情上。好，那我现在去找他说清楚。你没有拦住他吗？没有，我没有拦住他。小薇她就再也没有回来了。我没有拦住他。那小薇平时在学校还有社团活动，她还有什么兴趣吗？小薇她平常除了在学校，放学回来之后就是练琴。她假日还会带着她的同学去当志工，星期天就到教会当司琴。她平常的作息是很固定的。还是她有什么好朋友？或许可以从她的好朋友口中知道小薇到底……凶手一定是铁志远，我女儿死在他家里耶！而且那个男的，他有伤害罪的前科，不是他还有谁呀？针对昨天在法院发生的事，你们有没有什么话
想要对被告的辩护律师说呢？我们的家庭一直都是很和乐美满的，沟通无碍。我们不是直升机父母，也不是所谓的虎爸虎妈。我们很爱小薇，所以我相信他没有理由，他也不需要用这样叛逆的方式来反抗我们。所以我不懂，明明我们是受害者，为什么对方的辩护律师他会说，是因为我们管教太严，所以小薇她才会想要和铁志远这样一个叛逆的浪子交往？你难道不知道，你这样随口的说出的一句话，会将是我和他爸爸一辈子的痛你知道吗？大律师，对你而言，这只是一场官司，赢了也不过就是在你不败的记录里再添一笔。可是对一个母亲来说，女儿就是我的命，是我怀胎十月生下来的一块心头肉你也是人生父母养的，你怎么可以这么冰冷，这么没有同理心呢？我的小薇就这样没了耶！罗小薇的谋杀案让人不禁想起俄国文豪杜斯妥也夫斯基的大作《罪与罚》里，主角杀人之后为求心安，所以不断地告诉自己，人为了要实现自己的理想，是有必要踏入尸体而胁迫的。正如罗小薇一案，我们看到有人也正踩踏着别人的伤口，朝自己的目的前进。大律师，未来的分分秒秒，直到我死，我永远都只能凭空想象他在卡内基音乐厅开演奏会的样子。我只能凭空想象我和他父亲为他披上婚纱的样子，你知道吗？因为他再也不会回来了。在此，我们不禁想问，在这个残忍的杀人案里，真正有罪的是谁？而真正受罚的又是谁？这是一个值得深思的问题。思明居然来这招啊！找记者专访受害者家属，想要利用家属的眼泪，试图影响舆论，影响法官判决。真孬！我他妈最看不起的就是这种人。明明他长得帅啊，骗一个准媒刚刚好。哼，既然找个连正义都不会写的菜鸟当打手啊，还有那个恶国鬼啊，说不定啊，连那个记者最后的结语都是穆斯林把他想的。罪与罚啊！我来看一下网络上的舆论。不必了，这种煽情狗血的，很多脑残乡民都吃这一套了。那怎么办？完全不理？是说，万一法官真的被这些舆论影响了，那该怎么办？你可是没有拜祭的金牌律师帮我联络媒体，我要开记者会。记者会？会吃这套的民众都是墙头草，穆斯林把他们吹过去，我们就顺着这个风势，让舆论回到我们这边。这套不错，我要联络媒体。你看这份资料吧，看完之后你就知道为什么会赢。到底为什么可以那么有把握啊？还是我真的误会他了？我终于知道你费尽心思讨好我，张等一下，有目的。我接下来要说的话都是真的。你的那位纯浩哥，在和基友结婚不久之后，很快就会出事。出什么事？他会死掉。虽然时间很短，温暖也在习惯。我不会帮你约季荣来家里，因为我再也不相信你说任何一句话。因为我认识
识了4个月前的陈家乐，间接促成了他和穆思敏的认识。小薇她母亲一直很想找记者聊一聊。我们看到有人也正踩踏着别人的伤口，朝自己的目的前进。穆思敏这个斯文败类，手脚这么快，你可是没有拜祭的金牌律师穆姐，那个新闻你看了吗？看到了，你专访的角度切入的刚刚好，一方面忠实呈现了被害者家属的心声，同时也激励了社会大众的同理心，我觉得很棒。可是柯志宇那边为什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他是不是还有一些什么烂招没有出来？会吗？他想找周大军做证人，但他的证词跟案发当天的通联记录我们都已经掌握了。我相信在法庭上是不会有太大的影响。法官不是白痴，无罪推定也不是一份非自主自白就可以翻案的。你照定案子后来是我赢了吗？你赢了？是啊。我只是担心，说不定他有一些让你措手不及的证据。柯志宇本来就是那种会跑到女生厕所偷看人家洗澡，然后被你抓到之后还会笑笑的跟你讲说你要报警之前先让我穿内裤的那种无赖。啊？我刚刚说的都是如果假设，因为他本来就是那种见招一堆的人啊，你根本猜不到他下一步想要干嘛。上一秒还剑拔弩张，恨不得对方立刻消失，下一秒就突然人很 nice 的跟你大聊心事，还说一些鼓励你的话，你不觉得这种人真的很可怕吗？你跟他很熟吗？没有，我跟他没有很熟。可是你刚刚说话的时候啊，眼睛看向左边，代表你在回忆过往，还摇一摇嘴唇，证明这段过往给你的感觉是很窘迫的。接着我问你跟他熟不熟，你马上就否认了，而且神情很紧张的，还抓了抓头。对，代表你心里是不知所措的。我只是嫉恨如潮，才会用脑补来坚定对这种人的恨意。那他追过你？怎么可能？我又不是什么正妹。你怎么会不是正妹？对呀，谁说她不是正妹的哈？你也是有行情的好吗？我们咖啡厅里多少人在打听你有没有男朋友，多少人想追求你啊？木姐，如果是你，你会追求家乐吗？你在问说什么啦？木姐，你欣赏哪种类型的女生呢？其实之前也很多人问过我这个问题，想帮我安排约会，但可能是因为我职业的关系吧，所以我说起话来就很像在开庭断案。曾经就有女生觉得我很无趣，不过我也应付不来那些娇滴滴的女生。那太好了，木姐。嘉乐，你听我说，嘉乐我从小就认识，她绝对就是那种名副其实的女汉子，绝对不是那种娇滴滴的公主，你懂我意思吗？妈妈，你赶快回去煮咖啡啦！走了，起来，Go。哪有人说自己不是正妹的啦？你是想当咸菜干是不是啊？我跟你说，他觉得对你有意思。赶快回去，有点烦哎。电话。不好意思。喂，文哥，我在咖啡厅。柯志宇要开记者会，我现在马上过去。木姐，我也刚收到了讯息，我送你去吧。走。
柯震宇这伙笨蛋！搞什么 ？Surprise！ 非常谢谢刚才那位蛋黄哥给我们一个很棒的开场。我完全理解刚才那位民众的愤怒，以及现在社会上大多数人，甚至是在场的记者先生、小姐对我的不谅解。没错，在罗小薇的案子里，我是没有站在各位所期待那所谓正义的一方，但所谓的正义及真相，并不是多数对决，这才是法官、检察官还有我们律师的存在价值，不是吗？之前有位记者专访了罗小薇父母，提到了罪与罚，很棒的破题。而为了实质正义，今天我也将引用罪与罚来回应先前的这个独家专访。但是我要引用的是阿拉伯文豪纪伯伦在《先知》里关于罪与罚的一篇。他说：“你们不能叫无辜的人懊悔，也不能解除罪人心底的罪恶感。”我的当事人田俊先生，他之前的社会形象的确很差，但是在这个案件里，他并没有杀人，还他这部分的清白，找到真正杀死罗小薇的凶手，让死者安息，让生者安心。我认为这才是实质正义最圆满的伸张，也是关心本案的社会大众所乐见的。所以如果现在在坚持这个目标的过程里，我不慎让被害者的家属受了伤，这绝非我的本意，请诸位谅解。最后我想说的是，不仅仅是这个案子，其他的案子也一样，请各位不要把我归类在被告或是被害人的任何一方。柯震宇永远站在真相的那一方，而为了捍卫实质正义，即使这个过程再孤独，得不到认同，甚至违背社会大众的期待，我也仍然会找出铁证，为无辜者辩护到最后一刻。基于侦查不公开，这个案子我将不再对外说明。但是我在此也呼吁，请有心人士停止操弄媒体，以至于试图影响舆论的行为。谢谢。陈家辉，你在干嘛？柯震宇永远站在真相的那一方。他真的跟公寓那个是同一个人吗？靠近一点，会淋湿了。我是在鼓励你，因为你的生命力就跟哈士奇一样强，不会有事的。谁站？你有正义感很好，但是你真的用错地方了。之后你就会知道这个案子是怎么回事了。他到底为什么可以那么有把握啊？还是我真的误会他了？铁志远根本就没有杀人。你在烦什么？写不出文稿啊？文哥，你觉得他说的是真的吗？你说柯震宇啊？原本我也觉得他是个见钱眼开的黑心律师，但是过了今天的记者会啊，我有点没把握了，总觉得他不是那么肤浅的人。怎么说？
社会线跑久了，你就会明白，你会有一种直觉，就像隔着蛋壳啊，有时候你也可以一眼认出哪一些人是好人，哪一些是混蛋，哪些偷薪收钱，哪些守正不阿。就拿今天的记者会来说，柯震宇的每一个发言呢，都掷地有声，除非他掌握了一击翻盘的证据，否则不会有那样的自信。要知道这样的神情啊，是演不来的。所以我现在也很好奇这个官司的结果会怎样。人呢？找我啊？他真的是做贼心虚哎。我说过今天会把那个罗氏案的事情都跟你说的。知道啊。我劝你最好赶快开始，你只有46分钟的时间。你昨天去采访罗小薇父母的时候，有没有发现什么不对劲？哪有什么不对？好，首先，罗小薇的父亲并不希望她交男朋友，小薇于是说要去找小姐说清楚。但是这种事有必要这么晚亲自跑一趟吗？明天不行吗？再来，依照罗家家教的严谨，他们怎么会让女儿独自一个人在深夜10点多去找一个他们认为行为偏差且不正派的男生呢？小薇她妈妈说那天晚上，我认为这是他母亲对女儿一厢情愿的解读。小薇去找小铁其实并不是谈分手，相反的是生父母离弃，夫妻离家。你仔细想想，在你受委屈的时候，第一时间会去找的人，他会没有来由的杀了你。所以你那位目检说的什么情侣口角引发杀机这种说法，通通都不成立。我觉得只是你片面的推论啊，说不定小铁……你看这份资料吧，这个是开庭到现在所有的新闻简报，看完之后你就知道为什么会赢，小铁无辜的铁证是什么。谁呀？哎呀，这我啦，周大军，你哇塞，这是时空融合的公寓，跳一下，跳一下。哇，这应该是4个月前的东西吧？这是你的吧？哇塞，我摸到4个月前的东西耶！诶，4个月前的糖果，试试看，看我够体。你来干什么？是笑嘛？他为什么会知道你啊？不好意思，忘了自我介绍，我呢叫周大军。对，发生在这间公寓大大小小神奇的事情，他真的跟我讲，我们2个是无话不谈的好朋友。阿正，你等下看了？真要？拜托阿正，4个月后的事情是机密耶，先打我这张牌好不好？我是关键证人呢，让我来说服他。陈小姐，如果你想要知道命案那天晚上发生什么事情的话，我可以告诉你，你就会知道阿正他没有骗人。那天晚上到底发生什么事啊？这样说好了。哥，怎么办？你谁啊？我是小铁，小薇她没气了。靠，铁子，你说嗑药是不是啊？我没有嗑药，如果这是嗑药多好啊！等我喊完之后，小薇就会活过来了。铁子，你半夜3更跟我开这种玩笑是欠揍是不是啊？小薇她真的死了。
他胸口被插了一刀，然后地上流了很多血。妈，你冷静说，认真说，这到底是怎样？我不知道，我就跟他一起喝酒，然后我喝帮了，然后等我醒来的时候，他就已经死掉了。怎么办啊？怎么办呢？赶快去报警啊！你不第一时间让警察知道，警察就觉得你有鬼啦。我不能报警，我有伤害前科，他们不会相信我的。铁翠是白痴哦，一条人命哎，越晚报警对你越不利，好不好？赶快去报警啦！所以小铁一发现尸体就打给你了？啊，你也打赢这场官司了，所以你跟小铁串供？给我！哎，我现在等于是把未来先告诉你，你看完就阿正，先不要冒这个险啦！你忘了他跟穆斯林很好吗？他们今天还喝咖啡，而且后来官司打输了，他脸书还帮他给穆斯林唱歌解闷呢。你把资料给别人，不就是把底牌先给敌人看？脸书？你偷看我的脸书？哎，小姐，那应该不能算是偷看吧，对不对？那对我们来说是历史嘛，历史啊，对不对？那个东西随便 Google 一下就找到了，而且你的脸书是公开的嘛。所以你追踪我的脸书，私底下暗中调查我？嘉乐，没有你想的这么严重啊！你认识一个新朋友，通常都会很好奇，去找他的脸书追踪。朋友？谁跟你是朋友啊？原来你会知道我喜欢吃烤布雷，喜欢看辣妹过招，还有我今天跟谁去喝咖啡，知道我的心情是好还是……等一下，辣妹过招，我有抛在脸书上吗？依你那边的时间，大概2个月之后就会抛这个英德文。所以不管是我的过去，甚至是我的未来，连我自己都不知道的未来都被你看光光了。这个人怎么可以那么过分啊？如果是我的话，我会很开心哦。啊，这不是重点了，重点是阿正他其实不是为了调查你，你想想看，你们2个每天要相处46分钟，他如果不多了解你一点，不就会一直踩你的地雷吗？啊，是不是？我不认识你，我终于知道你费尽心思讨好我，都是有目的的。我很庆幸只有最后是嫁给陈浩哥，而不是跟你这种人在那边纠缠不清。陈嘉乐，你完全补错脑了。柯振宇，我也会去跟巨荣说，请他小心他的青梅竹马。还有，请你不管在你自己的未来还是我的未来，都不要去烦他。陈嘉乐，喂，要去哪里？外面是018。就算我现在出去是100年后的外太空，我也不想要跟你待在同一个空间。好的，抱歉，我以为后来朋友说，这家之前我自己处理，别人在家。我送你出去吧，顺便去找。欢迎光临。不想看到你，麻烦你坐别的地方。嘉乐，我很抱歉，但如果不是情势所逼，我根本不会去看你的脸书。
所以我被你监视，在你面前就像没穿衣服一样被你看光光，都是情势所逼嘛。不是，嘉乐，等一下，听我说几句话就可以了，好吗？先坐下。嘉乐，本来不想说的，就算说了你也不会相信。但我接下来要说的话都是真的。在你的时空里，你的那位陈浩哥，在和基友结婚不久之后，很快就会出事。出什么事？他会死掉，被人杀死在家里。所以我才想赶快得到你的信任，希望你帮我把基友约来家里，目的只是为了要阻止这场悲剧。可是你之前不是说是因为你跟基友有误会，才叫我约他来家里？那是骗你的。那我怎么知道你现在是骗我？我就说了，就算说出来你也不会相信，但是时间真的很紧迫了。柯震宇这个人真的很可悲，自己爱不到季柔，就诅咒陈浩哥会死。说穿了，你根本就是不想看他们结婚，才编这种无聊的谎。天哪，你的想法怎么会这么离谱啊？你诅咒季柔变寡妇才离谱吧？陈嘉乐，我有证据可以。够了，我不想再听了。你这个人真的是为了目的，什么谎都扯得出来。OK， 我们明天再说。等一下，我还有话没有说完。坐下。不管是明天的明天，还是明天的后天，甚至是明天的未来，我都不想再看到你这个人。所以我们现在就把生活公约定下来。什么生活公约？要不是我签了1年的租约，明天我就会立刻搬走。我不知道我们时空融合的事还会持续多久，但如果我们还要当室友的话，就麻烦你遵守以下的规则：135的那46分钟是我的，246我会自动消失，绝对不会出现在你面前。那礼拜天呢？要是真的有什么事要讨论，就留到礼拜天。但是谈话内容仅限于跟房子有关的事，其他一律通通不准提。那要以谁的时间为准？我的。那如果我不同意呢？我管你同不同意，我也不需要你的同意。哇！陈嘉乐季柔的事情，我真的没有再跟你干。我说过不谈房子以外的事，谢谢。啊！11月1号，季柔就会和江成浩登记结婚，同时发布新闻稿宣布喜讯。是没有多少时间了。陈嘉乐，陈嘉乐，用他的总没问题了吧？
哎，你怎么还在啊？啊，刚从日本回来，忘记和这里有1个小时的时差了啦。就陈家乐，都去一个屋檐下，真的有必要这样老死不相往来？都几天了，你还生气？老死不相往来要怎样？你要是再耍赖一次，以后我们连礼拜天都不要见。下。哥，哥，加了，这是新的柔道协会会长季柔他哥。哦，原来季柔你跟我们柔道界有那么深的渊源啊！你哥这次的对手是新任的国家代表队教练博宇，实力很坚强。就算现在暂时居于劣势，也是很正常。你们怎么来了？会长，我陪陈浩来看他的学生，没想到哥也在。张教练，好久不见。你一来就让你看到我成为会长的手下败将了，你出去可别宣传啊。会长，你实力实在太强了。之后我们代表队训练一定要麻烦你多来指导。技术问题就别指望我了。与其说是指导，不如我多捐点钱，让你们在训练期间选手们能够吃饱喝足，资源充沛，对吧？谢谢会长。不过今天的机会非常难得，最厉害的金牌教练来到这里，我们可得要趁这个机会好好向他讨教一下，要怎么样才能够多拿几面金牌。是。张教练，你很快就要成为我的妹婿了，应该不会拒绝对吧？每个人方法都不一样，林教练实力也很坚强，他有他的带兵方式。你别谦虚了，原本国家代表队的教练我是属于你的，但是你说你想要培养新秀而拒绝，但这次可不行啊！我刚当上会长，你可要挺自家人，帮我多冲几面金牌，多争点面子。那好，刚好基友也在，待会我们就吃个饭，好好聊聊吧。还有嘉乐，哎，他人呢？哎，陈家，你走开！哦，你要干嘛啦？哎，舅姐看过来，你看，哇塞，超漂亮，超有气质，天哪！跟某个人啊，也差太多了吧？哎，不行，我一定要过去。你刚不才答应我的？原来她就是我们柔道界的传奇人物陈震的女儿啊！我可得要好好认识一下。今天太幸运了，想见到人都见到了，走吧。
我们吃饭去。哦，那我去叫一下嘉乐，顺便看一下我的学生。哦，我陪你去打个招呼。那个时候学校柔道的所有经费、服装，还有设备，全都是我家赞助的。也可能因为这样，每当我在学校的比赛获胜了，或者是入选什么代表队，总是会有人说：“哎呀，是教练放水，是裁判放水。”所以会长你就这样半途而废，不再练柔道了吗？可是你刚刚不是还打赢林教练？你刚才没看出来吗？是林教练放的水。啊？金牌选手果然就是不一样，看一眼马上就看清事实了。不过会长的动作很扎实，看得出来基础功打得很好。哎，哪能跟你们这些top选手比啊？你知不知道为什么我爸要我当会长？因为啊，当会长只需要人脉，像技术层面的问题，只要懂点皮毛就好。最适合我这种半瓶子。会长您太谦虚了，都什么时候了还叫我会长？叫我汉文。你别忘了，你很快就会变成我妹夫了。对了，你们婚礼 schedule 打算怎么安排？下礼拜会去登记，然后再正式对外宣布消息，3个月后再举办婚礼。我已经等不及要看季柔穿婚纱了，好期待。陈浩，丑话我先说在前头，在这个年头啊，结婚证书这张纸不算什么，只要让我发现你对季柔不好，我随时都可以把他带走。我知道伯父也说过类似的话。怎么总感觉我们家都给人家下马威啊？不好意思，我接个电话。喂，怎么了？我当然记得，位置都订好了。那我这边结束，马上过去接你。好，拜。是女朋友啊？不是，是柔道社的朋友，刚认识的。来 ，Cheers。不好意思，你们店长今天不在。哦，他外出了。哦，谢谢。木槿，不好意思，我们刚聊到哪？你说你有可靠的线报，得知这场官司似乎还有未爆弹，所以你很担心。可是我觉得柯震宇这个人诡计多端的，你应该还是要谨慎一点比较好。我知道，不过似乎是因为你的报道起了作用，柯震宇知道他自己要输了，狗急跳墙，故布疑阵，企图把我们往错误的方向引导。只不过我们也不会被他的气力之计给骗了。就知道这个心机鬼。你知道什么？我知道你们这些用脑的，好像大脑平时程度很活跃哦，就是会玩一些什么心理战术啊，就是不像我们这些学柔道的，只要一有恩怨，打一打，隔天起来就没事了。原来你是练柔道的，难怪你有柔道耳。我觉得柔道耳挺可爱的。原来柔道耳长这个样子。你会觉得女生有柔道耳会很难看吗？其实，如果你很在意的话，现在医美技术这么发达，应该很快就可以解决你的困扰了。
你怎么认识吴汉文的？就上个礼拜去中心找玉人跟艺人交朋友，就见那一次面，你们就出去约会了。你不知道他是基友他哥吗？什么啊？你该不会真跟他在一起了吧？并没有，好不好？我只是觉得他跟一般的公子哥富二代不太一样。我觉得他蛮幽默的也蛮能玩的，跟我蛮合的。哎呦，吃醋了，干嘛？约个会而已嘛。我都还没问你，我刚刚看到木简从店里离开，你们才在约会吧？我们这里要公事，才不是你想的那样。可是我刚刚看到木简在门口跟你说再见的样子，可是一点不舍，鼻涕一一的呢。你又来了，是不是真的要你谈恋爱，全世界都要跟你一起谈恋爱啊？不是你想那样啦。真的吗？真的。真的吗？真的。真的吗？尿白。约会回来啦？哦，回来了。是我上一次见到的辣妹吗？是啊，还算正的。很正啊。不过我真的搞不懂，爸跟医师长辈帮你介绍的女生，有的也很不错啊，你却偏偏喜欢那些跟你看起来不太搭调的。哼，老爸介绍的那些女人啊，每个都有公主病，我哪吃得消啊？再说，还是这种女人有趣多了，有个性又直接。你是认真的？基友啊，在老爸的眼里，我做什么事情认真过？反正啊，顺其自然咯。你觉得爸会同意你们交往吗？我认为他也会觉得那样的女生不单纯啊。如果他不单纯，那我也不单纯了。负负得正，说不定这样我们反而更适合。倒是你，为什么你突然要结婚啊？那个江晨浩，你到底了解他多少？是认识不多，但至少我帮他打的分数已经超过我择偶的标准了。我倒是觉得他太过自信又固执。就一个比我还大男人的人，你觉得他会给你幸福吗？这个答案等我结了婚再告诉你。你的衣服整理好，我先去睡了。来。哦，我知道他柯震宇嘛。看法哦，我觉得他好帅哦。跟那威龙闯天关的宋世杰一样啊，都是以赚钱为目的，不求真相。谢谢。柯震宇啊，你说我杀人不眨眼，你问我眼睛干不干？白痴人哦！世界上最会说谎的就是这三人，律师、政客还有偷情人。这一听就知道在鬼扯。果然，民众的眼睛都是雪亮的。哎呦，今天还来加班啊？哦，部长，不错不错啊。陈家乐，这是对了吧？是。哎，家乐，我要说真的，你让我很刮目相看哎，你居然可以弄到独家采访到女大生的父母啊，厉害！不但如此，你还让那个柯震宇律师亲上火线说明，这招厉害，漂亮啊！谢谢部长。大飙高了，哈哈。我有个 idea， 我要给你，文哥，啊，来吧，我这是好的 idea， 是这样的，我觉得现在要打铁趁热，打蛇随棍上，不如我们把柯震宇也找来，
我们也帮他做个专访啊，而且你来采访他，我让你挖出他到底有什么通灵，有什么法宝，他居然可以宣称说，让毫无胜算的案子可以说逆转胜，我很有兴趣，观众一定有兴趣，我要做这一条，是不是？组长，可是我觉得访问柯震宇，你不乐意，我找别人做。不是因为我没有关系，组长，我跟嘉乐会好好研究一下啊。这有梗对不对？这要做好不好？加油，机会难得啊！文哥帮个忙，好，我欠你一个 ，OK？文哥谢谢啊。文哥，真的要采访柯震宇哦？你可以不采访啊，阎罗王就叫你回家吃自己嘛。你呀，认命点，去想想要问柯震宇什么问题吧，啊。众所瞩目的女大生裸尸案即将在刑事第12法庭开庭，今天检方和被告律师也会在法庭上做出最终的结辩，究竟是真的，还是只是为了拖延审判的故弄玄虚之词？答案将会在庭讯之后揭晓。柯医师，你还是主张铁罪人无罪吗？你能不能透露一下关键证据是什么呢？好的，谢谢大家，欢迎各位进入法庭旁听，拭目以待。柯医生，柯震宇。我想请问，待会在法庭上会怎么记铁？就想说怎么没有看到你，菜鸟小姐。待会你就会知道自己错的有多离谱。如果我有证据的，柯震宇，你到底是不是人啊？你就这么看我？人终究会为了一些伤害别人的事而付出代价。你觉得你现在所有的努力可以改变？虽然时间很短，